是狂风暴雪的一天，整个圣诞周末都是暴风雪。Good morning， 我现在就是我的邻居阳了，然后我现在准备去给他包了那个，就是我妈包了那种葱姜粥，就是那种土方子，然后所以我准备给他拿这个粥和那个葱姜水。哎呀，好可怜啊！现在大家都阳，一个一个来，我们都算是最后。我们应该都算是最后一批了，感觉上又有人要隔离了，然后看能不能够就是西药、中药和偏方加在一起，让这个症状缓解一下。然后我来圣诞节之前最后补货，今年我还是买一个鸡，但今年我买的这个 Airchill 那种鸡小的。因为去年我买那只大的，其实我吃不了。很久没有吃酸奶了，我还是搞一个酸奶吃算了。我最喜欢吃的是这个牌子，我觉得它最好。但是我今天应该买一个大罐的。1月4号到期，就它了。再要找一个 cheese 好了，我比较喜欢吃有水果味道的 cheese， 感觉上这个 cranberry 的应该还不错，我可以拿一小块。好啦，满满一车，其实这个车很小。我们来看看暴风雪，暴风雪，现在就是狂下雪，超冷。哇，今天就是暴风雪的第一天，是最强的。这个托儿所什么的，好像学校都关了。然后现在超冷，我的手已经冻僵了，就是超大雪。Hello， 我回来了。刚才外面冷得要命啊，超级无敌大的风，就是雪没有说那么大，但是就是那个雪被风吹着，哇，刮在脸上，那个冰碴子打在脸上真的是有点疼哎。就是今天其实是政府要求大家就是说能不出去则不出去。那我今天早上起来之后，其实昨天晚上就是大家都在讨论今天天气会有多恶劣啊，要不要出门什么的。那政府的新闻呢，也就是说今天就是像学校什么都不用开了，可能就只是些商家，就是超市啊什么还正常就是开着。我刚才早上去超市的时候，就是人还挺多的，可能大家都是觉得是说不管怎么样，在节前要把东西补齐。我也是，就是早上送完粥之后，我就匆匆忙忙就去超市，然后就买了一些东西，补了一些货。因为不晓得今天这么一个情况下，不晓得明天周六会怎样。那同时呢，就是我周六不是约了大家吃饭吗？结果就是取消了，就还好啦，因为我最主要是除了天气的关系之外，就最主要是我有一个朋友就是阳了嘛。然后我就跟餐厅说，正常来说他是不给取消，我看了一下他的 policy， 然后他是不给取消，取消的话就是要付全款。我想说完蛋了，这几百块又没了。但是呢，就是还好，我跟他说是 COVID 之后，我觉得餐厅估计还蛮多人有取消的吧，因为天气的关系，所以他也没说什么，就帮我从他那一方就是取消掉了，这一点还蛮棒的。有机会的话，我一定要再去约那家。OK， 那今天是23号 ，OK， 那就看看23号吧。我有的时候真的会忘记，看看23号在哪。哦，23号不在下面呢。23号，哦，23在这里。
23号，时间过得还真的很快哎。23号是 Vermont 的一个 Lumi Peel， 是一个有一点像去角质的那种 toner 一样。OK， 那23号就是这个 Vermont， 也算是我很喜爱的一个品牌，我用了好多年他们家的这个产品，我觉得还 OK。我今天要敷面膜。这个是一个凝胶的，不是湿湿的，是一个胶，然后这一面是纸。我的心都凉了，我刚才把所有东西都录完了，可是没有存。然后我现在其实都已经录到最后了，我就是要按储存的时候没有存啊！我真的是太生气了！今天暴风雪怎么了？是把我的脑子都吹傻了吗 ？OK， 我又再一次跟大家说一声晚上好。我的情绪和刚才差了老远了，我刚才都是充满了积雪，一边敷着面膜，一边跟大家分享我现在手边的面膜，结果。好吧，那我就再次跟大家分享。今天说了要分享，今天计划分享面膜，就一定要把它分享出来。我刚刚敷的那个面膜呢，就是我的包装袋已经丢了，就是我新买的Shiseido的那个面膜，就是上下，就是它是一整张面膜，然后再带一个这个下巴。刚刚敷的那个面膜呢，就是它被我就是刚卸下来就变成一坨这样子，它就是一个一整张的面膜。我刚才就是有拍到我去用的时候。再外带一个这个下巴的，我就先说说它吧，就是外带这个下巴的，这个下巴的，就是绑在这个下巴的这个位置，绑在面膜上面的，它有点短。然后我刚才就是我真的很少有面膜这么及时拿下来，就是因为它太短了。然后我绷的我的耳朵就是，你看，如果我的正中心是在这的话，其实它两边就是够不到我耳朵的上面，我就是要把耳朵这样。用力绷，然后把耳朵掰下来，然后这样子勾住。然后呢，在这种情况下，这边还要带住。然后在这种情况下，大概坚持了，我刚刚应该前后搞了20分钟，我的头就有一点点麻了。所以就是它这个面膜，我想应该它就是真的，你只能戴10分钟，就是只能戴10分钟。不过呢，我觉得这样绷紧紧10分钟的话，我觉得多多少少应该有一点帮助吧，就是对这个脸上消除水肿，我觉得应该是有点帮助。纸状面膜对我来说最主要就是一个有一点点小小的去水肿的感觉。那我现在呢，就是手边有一些面膜，就是目前我在家里面还有的一些，我没有拿盒子，然后我就从每一种面膜里面抽了一张出来。那我今天把这些面膜拿出来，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是因为我觉得面膜好像有一点点不太适合空瓶剂这样子，因为空瓶剂通常你就是要累积一部分，那平时用面膜的频率就是用一张丢一张，然后那个包装的话，我看也有人就是把它留下来，然后跟大家分享。我个人觉得那个包装我又懒得擦它，我觉得一直放在那里面，水里面还是有一些精华什么的，我觉得可能不太好，所以我就想说，那不如就单独今天 Vlogmas 的时候顺便说。那我的面膜呢，就是有开价的，也有专柜的，那就从开价的说起吧。那这个呢，第一个就是我可能是非常多年都在用它，就是从我之前用日系的面膜结束之后，开始流行韩系，出了这个牌子之后，我用了它之后，我就再也没有断过，并且呢，我渐渐的就是像面膜的话，其实大家有分喜欢日系的面膜和喜欢韩系的面膜的人群，我觉得就是我是偏喜欢韩系的。自从我用了这个品牌之后，我就是常年有备它在家里面，就是总有一个后备，它是我的后备选项。然后它这个品牌呢，我通常买这个蓝色的时候，我会随机选一下，所以我现在手边有的这个是它叫 Light Beam， 所以它应该是一个就是提亮那个肤色的一个效果的
这个药丸的。那然后呢，就是这个的话是算是日系的开价里面，我真的就是持续回购的，就是这个基美金的3D 系列，之前都有分享过，只不过每次我买可能它的这个怎么说，就是它的包装颜色，它的那个针对性不一样，我就是随机，就是看当下我想要哪一个，所以呢，它就是一整张，然后一直覆盖到这个脖子的这个下巴的这个地方，所以它叫3D 的。所以我是觉得它是好用的，我觉得它非常 OK。用完之后你会明显觉得就是皮下就是有饱足水的感觉。然后我还有这个伏尔加，也是前段时间买的，就是小美眉她们推荐的。它的话反而我觉得，给我的感受不是很强烈，就是它没有那种很浓的精华，它是比较清爽的。然后洗了之后也会觉得就是很干净，就瞬间就洗完了。那我觉得呢，也不知道是因为我买的这个，它的主要就是改善肤色啊这种的感觉的，还是怎样，所以我并没有觉得用完了之后，我觉得皮肤好像并不是那种很充盈的感觉，所以我觉得它就是一般般。然后它这个就是属于国产的国货。那剩下的呢，就是我还有偶尔会买的，就是 Erno。因为我个人是喜欢 Erno 这个牌子，并且我好多年前就在用 Erno 的这个面膜呢，它其实是搭配，它这是2包粉状的东西，里面是粉子，然后它是搭配这种水剂，然后就是把它倒到碗里面，然后加它，然后用它会给你一个棒棒，就是那个片片，你去迅速的搅匀，搅匀之后它就像一个米糊，像个泥一样的，然后你就把它吧唧在脸上。好像黑色这款是大家呼声最高的，然后就是它的那个广告说的好像也很厉害，就大家总说什么连续敷多少天，然后就是皮肤超白，什么用一次皮肤超级无敌白亮。我用下来的话，我觉得就还好。那这个品牌我真的是用了超级无敌多年，所以我在很早的时候，它最开始就是那个洁面皂很有名的时候出来的，所以呢，我那个时候就买过他们很多的产品。最早我就有在买它的这个面膜，我个人觉得就是后面被大家炒作起来之后，就说的有一点夸张，我个人觉得就还行，没有说到那么夸张，就是敷完之后惊为天人的白亮啊或者怎么样。当然我可能肤色是比较白的，所以我可能并没有是说有很大的困扰，在这个去黄啊或者是说提亮肤色这件事情上不算是很大困扰的人，可能我也感受会没有那么的深，但是呢，就是它 OK 了。我会买它的最重要的原因就是一个仪式感，就我觉得它们不难用，我并且没有过敏的状况。然后它呢，就是你真的很想要那种 feel 的时候，比如说你要泡个澡啊，喝个红酒啊，你自己想要那种自己在家做个 SPA， 那你就用这种的话，它就是你又要导出来啊，又要搅啊，然后又要糊在脸上，你就感觉好像很繁忙。所以这个面膜的话，对我来说就是一个让你自己觉得自己做了很多事，然后你觉得今天为自己的就是皮肤做出了很多的努力和贡献，然后你就可以用这个。我觉得这个仪式感比较强啦，所以我时不时还是会买它。OK， 那最后呢，就是这2张。那专柜的面膜，其实我好像也没有怎么换了。我近1-2年我最爱的是这个 Lancome。那持续这2年我都有在回购这个 Lancome 的，只要它有任何的折扣或者怎么样，我都会买它，是因为我觉得它算是专柜品牌里面性价比很高，就是它是要花多一点点钱，但是呢也没有说特别贵，但是呢我觉得那个效果是很 OK 很足够了。这个的话其实可以说是我这2年来我觉得最值得购买的面膜。那这个 Estée Lauder 的话呢，我就是觉得它OK， 没有让我想要回购的冲动。就是这个是钢铁侠面膜，它也是上下2片这样子。它的这种是外面那层就是很像这个我敷的这个下巴的这里是那种纸的，它的表面是纸的，所以它的表层呢是不会被空气就是带走那个面膜上的水分。对我来说就像脸部蒸桑拿一样，它就是保持密闭的状态，让你所有东西都吸收进去。但是像这样子就是表层是这种纸不会被挥发的这种表层的模式的这种面膜呢，我觉得如果你想要专柜的，其实我用下来，我觉得 Clé de Peau 的那个也有一款，就是涂一个精华 cream， 然后再去放上去，那它表层也是很像
像纸那样子的，我觉得那一款是很好用的。那我相信那个价钱是会贵一些，但是我使用下来的感受呢，我会觉得我可能会更愿意花钱去买 Clearco 的。然后这个的话呢，我就可能短时期就是不会去回购它，因为专柜真的有很多的面膜可以一个一个试下来。OK， 那这些呢就是我今天面膜的一个小分享。我现在的话就是我脸上敷了那个面膜之后，我还没有洗。那今天就讲到面膜，最后呢还有2点，就是第一呢，任何品牌的面膜，如果它让你拿下来之后要你按摩去揉它的话，你一定要搞清楚你自己的脸可不可以被揉。很多时候敏感肌是不适合按摩的，所以并不是说厂家要你去按摩，你就一定要按照他的说法去狂按你的脸，然后让那个东西所谓的按到它吸收为止。这个是你自己要非常注意的事情。有的时候我们的脸出状况，起那个突然间冒这些小疹子或者怎么样，也许就是因为你花太多的就是动作在你的脸上。然后第二个问题呢，就是真的是过去好多年，每和女生聊到这个面膜的时候，总有人会问我面膜要不要被洗掉。作为我这么多年护肤下来，我的建议是，不管你用的是什么面膜，不管这个面膜说它和别家有多少的不同，他家可以不洗，还是你这个面膜非常的贵，就是我们说纸质的面膜哈，不管什么情况，我的建议是一定要洗掉，就是表层的那一层残留的，就是比如说你把它按了，你可以按摩你就去按了之后，它最后你摸起来好像不是很黏，你就觉得不用洗。我建议是大家一定要洗掉，洗掉之后用回你自己正常的 cream 去涂，把你之前这些涂进去的面膜的这些精华呀，或者是自己在后面涂的精华，全部都保持在你的皮肤上面就好了。那我觉得皮肤上最主要就是不能堆积太多多余的东西，所以说我的建议是，大家不管你今天敷什么面膜，请一定要洗掉，不然的话你可能真的会觉得说敷面膜把脸敷烂了。好啦，今天就这样啦，今天就是暴风雪的第1天，我也是什么事情都没做，基本上就是整理一下家里就是越整东西就是全部都翻出来了，就显得好多呀。那这个假期呢都不能出去，真的是有一点遗憾。我觉得今年的 Vlogmas 最重要可能只是追求了我自己的日更或者是日拍的一个追求，就是这个娱乐性质有一点少，就好像没有什么东西，然后就是天天都在家宅在家，就看我乱七八糟在家。那现在呢又碰到一个暴风雪的周末，然后整个圣诞节的计划也全部都被打乱了，所以这个假期的话看样子就是这样。希望下个礼拜天气会好一点，让这个跨年呢稍微舒适一点。好啦，今天就这样了，明天平安夜再见啦，拜拜。